开了3个小时到达东石来吃，鲜科吃到饱，已经这么多人在排队了。温志奇9点半就到来拿号码牌，但要等到10点才能够入场。吃到饱200，上好屋。来，say耶！出去了呀，出去了。来，录影中。今天好不好？嗯。边游泳的美妹，等一下那个什么饭他不拿去吃啊？完全看不出来我是谁。已经一堆人在等待。这里是美姑跟美妹。美姑跟美妹。6万多。他们给我突然冲的。小玉爸爸永远不一样。吃了还是给啊？然后我下一波等待的来访，很多客人。花生工厂，老工厂。渔顺庄花生工厂。云林花生，云林的花生占全台湾花生面积的70%。而原厂乡又占原林县总产量的40%。你吃啊？品红咖啡创始人黄文宝先生在嘉义创立
钱，你不是要钱，只要我们在一起去买好了。哦。布丁卡、饼购还有柠檬啊。那你爸爸喜欢吃什么？不用，他跟我吃一样。他现在吃不下，我是怕。东石渔人码头。还有莲花喷啊？不用。拍摄影哦。这边有戏水区，还有沙滩、淋浴间。这里是东石港。科架。东石港外海的科田，在外面都一大片。禁烟火在家里，所以那个国庆烟火在这里放。一棵中间的大榕树。今天晚上吃10桌羊肉。今晚住的民宿，看起来 view 还不错，看起来也有不错的 view， 但是前面都是云雾。你用的吗？我没拿嘛，我20块钱嘛。3人房不是比较？这两个，这是我们的房间，怎么样？这个那个的。3楼的这个漫步云端房，阁楼，你看哦。Hello， 贵妃。贵妃现在想吃点。那你飞过来？厕所。哦，是啊。拉屎啊，一下就来奉献。对。